下，兰姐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节目要进行最重要的一个单元了。是，那是要请国师出场。嘿，灵珠占卜。灵珠占卜，我们今天要问的是，未来一个月我可以在哪一方面崭露头角？好，我们凭第一直觉哈，来，我们看第一组，第一组是六颗对四颗。第二组是五颗对四颗，第三组是三颗对四颗，第四组是两颗对四颗，第五组是一颗对四颗。我们凭第一直觉。跟颜色有关系吗？不告诉你。那你想问对不对？不告诉你。对，凭直觉。来来来来来，心理师。二号。来。来 ，H 导演。七筒。七筒。三。三七筒。请问美英老师，五号是不是紫色的？对。好，那我五号。你要紫色是吧？嗯、好。雅兰姐，我 OK 啊。嗯。您第一集，我不把董海把摘，所以我应该九点最大。九点。二号。二号哦，是哦。来，阿美老师，我也是三，也是三哦。来，白老师，我也是三。是三哦，那一没人选，一没人选，好，那一给我，是好像未来一个月我可以在哪一方面崭露头角？四也是没人选，好，四也是没人选，好，那我选四好了，蓝色比较阳光。你确定？蓝色是忧郁耶，你没有听这首歌啊？蓝色是忧郁，哦，是不入就对了啦。对，好，那一号直觉啦，一号啊，嘿，黑色，来，请开奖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赌林的好了。第一个先来开赌林的哈，我们来看赌林跟观众朋友挑到第一组的话，是哪一方面能够崭露头角呢？这个我们要恭喜你是在爱情方面，爱情爱情是很好的，因为现在很多人心灵是空虚的。那朵琳呢，就跟网络谈谈恋爱也很好啊，哦，跟你的粉丝啊，那么多人在谈恋爱，每天在谈恋爱，这个也是心情很好的。像很多人呢，就是心灵太空虚了哈，然后当你卜到这个卦的时候，代表说，哎，你很快就会变成乘风破浪的姐姐，然后也可以变成披荆斩棘的哥哥了。哦，所以我们呢，很恭喜你在恋爱方面是不错的哈。桃花来运很好，桃花又要演。好，来我们来看雅兰姐哈。哦，雅兰姐，我们来看雅兰姐呢，在哪一方面能够崭露头角？这个我们恭喜你哦，在事业方面。哦，我跟你演的不一样，我没办法这样，我怕裙子太短，我只能这样。这个呢，如果观众朋友跟雅兰姐一样碰到就抽到这个卦呢，这代表说事业是非常好的。这个是代表说你未来这一个月呢，你的事业呢能够披荆斩棘的。哇，是崭新的一面的哈，是非常好的，我们恭喜你。赞赞赞！来，那我们再来看这个，我们在座很多人挑的，好了，好吗？好，我们来看这个三是在哪一方面能够崭露头角呢？这个非常的好，是才华方面。对，好，在座的都真的很有才华。你知道现在很多人，因为疫情的这两年，很多人学了很多新的才华，很多人开始他的彩绘也很厉害啦，他的动漫也很厉害啦，他的各方面都很厉害，所以这个就代表说你这两年所学习的东西，在这个时候你可以展露你的才华，你就可以把你的才华变现了。很多人很有才华，但是无法变现的，所以你要把你的，现在也很多人去学这个剪接啊，学后制啊，学如何去摄影啊，很多的，你可以在这个时候如何去展露你的才华，你的事业就会更上一层楼。哦，所以我们恭喜你。然后我们在座都没人挑，但是这个事呢是很多观众朋友所选到的哈，我们来看他在哪一方面会展露才华。厨艺，哎呦，你知道这个疫情好多人不会做菜的人都变成型男大主厨了，有的人连什么西班牙炖饭啊，连什么什么法国餐，什么餐都会。其实这个疫情我发觉很多人不会，从不会做菜到很会做菜，所以很多人呢在这个时候厨艺其实展现得很好。那其实我们台湾吃是很厉害的，也是扬名这个全球的，所以如果你在这个时候你有学到很多这些厨艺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在这个时候去崭露头角，也可以让你这个厨艺变现的。很多人做一做就不好意思出去做，这个也是很好的。我们在座只有麦哥哈，应该是观众朋友挑到这个五的话，我们看看在哪一方面能够崭露头角。
这个我们恭喜你哦，这个钱财方面赞。这个才是现在大家最喜欢的哈，所以观众朋友如果挑到这个的话，我们恭喜你这一个月呢，这个在财运方面能够崭露头角，赶快出去赚钱哦！哇耶！来哥，谢谢老师，谢谢来宾，哎呦，感谢你的收看哦，拜拜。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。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